掰扯不断的情丝，仍留不住的离恨，人与人之间可以近也可以远，心与心之间可以真也可以假，情与情之间可以浓也可以淡，事与事之间可以烦也可以显，别为难自己，自然的走，自然的望，自然的遇，不牵强，走一处看一处的风景，迈一步坚定一步的信念，不需要太多渴望，心若向往就前行，感觉疲惫就小气，保持淡然的心境，感受简单的幸福，那些说不出的话如果有人听就是幸福，那些郁闷的事有人懂就是幸福，感情的世界其实需要的并不多，一份聆听就是一股暖意，一份陪伴就是一份心意，倾诉的是心事，给予的是疼惜，发送的是拥抱，入心的是感动，遗憾的泪水有人疼，暗藏的苦衷有人懂，陪伴不在远近，相同就好，朋友不在多少，懂得就足够，感情不在长久，真心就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